以上，里程20万以上，就10000块钱预算，还买一台市场最火的日系二手车？但是您说，您刚跟我说10000块钱，我能卖吗？实在价12.5万。看看我们这个，知道这什么配置吗？雨伞槽，现在大牢才有的配置。伞呢？伞得自己配啊。老崔，编辑部不老松，从业时间近20年的老编。99年拿本的机车玩家，转战四轮后，从奥拓到手动宝来，到 GTI 到 EVO 的现 F82M4 车主，中央塔下到我 CB， 地坛南门蹭过宝来，外号不过80。原本互无交集的两人要因为老板的一个想法而杠起来，这两人被要求各自寻找一台超过20万公里的二手车，其中老崔要找一台德系车，童老师要找一台日系车，之后还要进行一番从内到外的对比，他俩能不能被老板认可就看谁找的车更好。老板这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？10年以上，里程20万以上，就10000块钱预算，还买一台市场最火的日系二手车？宛如过养老生活的老崔，看到德系车就想到了帕萨特，并且很快就开始跟人砍价去了。哎，这是一台个人一手的 2.0T 帕萨特御尊啊，当年的价格也是不低的，但是现在市场上大概的价格在8到12万左右啊。但是这台里程稍微长一点，这符合咱们的这个标准啊。它这个不仅包了浆，而且上面这个皮都已经磨的已经有磨损了。发动机的渗油情况还是比较严重的啊，它对于渗油的话已经维修过一回了，应该是换过这个气门室的垫儿啊。刹车盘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的凹痕，说明它已经是更换过的。哦，16万公里了啊，它的这个发动机的怠速的这个抖动啊，包括这个变速箱的顿挫啊，还保持的还可以，不是很明显啊。这个行驶起来还是比较舒适的。所以看您这边心理价位多少？我就觉得这车9万到10万，我个人可能比较能接受。这也有点太高了吧？只知道玩车不怎么接触人的童老师就反难了，车倒是挑好了，老凯美瑞也完全符合要求，但是这车贵呀，超出预算了，最后还得找老崔来帮忙砍价。就这车，今天要看的，看着也是战损级别的，追尾的，对，被撞了一下。没有漏油的什么情况？没有。这风挡换过吧？服药。对，换过。劳斯莱斯同款啊，方向盘都包浆了。14年跑20多万公里，还行，挺干净倒是。混动，我想要一汽油的。我是不想白跑一趟，是不容易。但是您说，您刚跟我说10000块钱，我能卖吗？实在价12.5万。不能再低了。哎，咱来折中的成吗？马上就结婚了，65000，我给你加3000，咱68000。第一波的收车计划，在我们看了十几台车之后，最终以失败告终。由于我们的预算与现实的差距实在太大，所以最后我们只能启用了终极秘技，在58 APP 的白菜二手车上找到了两台符合我们预算标准的车，但是这车况嘛。好，现在大家看到的就是我们本着不让卖家吃亏的原则收来的这个8000块钱的这个帕萨特啊。大家其实可以看到，这个漆面已经被晒的光油都已经脱离了，因为这台车之前当过公务用车，所以它经过很多手的蹂躏啊。然后再来说一下，这是一台已经有10年车龄的这个10年的帕萨特，它实际上是2009款的自动版尊杰。这在当年也是一个次顶配的车型，然后由于我们的预算的原因啊，因为我们只有10000块钱预算，所以呢市场上可选择的这个范围并没有很多，所以我们只能选择了这台车。这台凯美瑞为了买它，我还得找老崔再要2000块钱。这辆车当年售价22万多，现在12000。这辆车是09年上的牌，现在11年一共开了25万公里，不仅公里数比帕萨特长，身世也比帕萨特更坎坷。因为什么？它最开始是香槟金色的，但是被租车公司买回去之后做了全车漆，然后就变成了现在的黑色。
就像大多数家用车喜欢买白色一样，一般公用车或者营运车辆都喜欢喷成黑色的。尽管这个外观漆面什么的看起来比帕萨特都要车况要好一些，但其实做了营运车辆肯定小问题也不少，非常值得我们来对比一下它跟帕萨特比起来到底有多少差距。好，所以你这车漆够特别的呀，做就没少花钱吧。光凭这漆我就赢了你了，现在亚光漆要加价的，知道吗？你这原来不是公务用车吗？内饰是不是特惨啊？当然了，老崔，你这内饰看着也太老干部风了。一般般吧，十年前的帕萨特不就这样吗？师傅，男人好难，做人好难，快上来，要迟到了。你这 BGM 怎么瞎放啊？我不说话呢，搭理我呀？我都懒得搭理你。哇塞，谁动我六碟 CD 了？这车里都什么东西啊？哎呀，它怎么出来了？你懂什么呀？这是中国专用的主动安全系统，知道吗？还有更贴心的呢，我们这车天窗车窗全都有自动防夹功能，现在的车全减配了吧？你说那功能我车都有。来，带你看我们这十年前的车的配置啊。看我们那个后排儿童锁，我有防护处。看我们这个，知道这是什么配置吗？雨伞槽，现在大牢才有的配置。伞呢？伞得自己配啊。来看看前头，看我们这门里头带机械锁的，这只什么锁知道吗？左右箱盖的呗。配置锁后备箱的。你说的这些功能都是最基础的，车得开起来。加速，来，跑不跑？没问题，我一 turbo 还怕你自吸不成？走。怎么这么大机油味啊？是不是你？我大众烧个机油还不正常吗？所以你跑输了呀？跑输了怎么了？敢不敢继续比啊？比就比，你想咋比啊？四 S 店联系好了，走拆去吧。拆，走，说拆哪儿就拆哪儿。已经一头汗了，什么感想？帕萨特太简陋了，我没有内侧的钢衬板，哪像你这个一层塑料布啊，多功能升窗器，真高级。然后还绑一塑料袋是为了防水吗？有人过来抬着杠啊，抬杠时间到啊，你不觉得这是强迫症的福音吗？